今日特算盘继续要带大家关心，国庆连假若是去日本佚佗，都要特别注意，因为日本消费税本来是8%，不过为这个新历10月初起，已经起到10%。有一寡旅游专家就发觉讲，一寡小景点袂当退税，不过呢，因为大家竞争真激烈，拢伫咧拼做生意，可能这计价就含税计价。另外，过去嘛真侪人特别飞去日本来买家电，认为讲伫日本买比伫台湾买搁较会好。即嘛嘛有一寡专家认为讲，因为即嘛台湾真侪大盘挂货量挂真大，搁再配合一寡优待，伫台湾买其实已经真俗啊，唔免搁再打茶入来山。实在简单料理过，甲饭下落挂砍起来，过5分钟了后，好食的电饭就做好啊！这台伫日本卖超过100万台的电烘盘，是真侪台湾人去日本一定拢会买的商品。不过去日本买电器，敢真是有较俗。利用你的信用卡，然后呢配合店家的一些优惠呢，你可能可以比当地的价格可能便宜到10%、20%。像影无，家己去日本买，结果煞嘛无较俗。比较看卖咧，像讲这台电磁炉，日本有名的电器行，一台爱台票超2845块，若是配合台湾电商的优惠，伫台湾买，才干那2609尔，俗155块。另外，同款是日本真抢市的无线四套开，伫日本买超台票6995块，不过台湾电商的优惠一台唔免5000块，一届就互你省超2000块。电商叫的会较济，配合优惠拍者，计价有时阵会比去日本买更加俗。另外，日本消费税虽往为8%起到10%，不过去日本的免税店买嘛无一定是上俗的。有些商品呢，其实在日本当地呢，它销价竞争，或者是说促销，其实隔壁的小店家可能比较便宜。专家建议，若是想要省钱，计小台加比一个，才会当真正买到实惠。记者综合报道。